好，各位朋友，欢迎大家回到中原大地世纪回眸的现场。我们接续刚才的话题，我们说以一个堂堂中国的领袖说这种话做这种事，整个是流氓口气流氓行径，洋洋得意，但是整个党呢这么多年来还在袒护他，所以我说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政党。我们可以看回当时呢，这整个党呢是怎么配合这件事情。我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件事情是毛泽东发动的，如果当时整个党头脑清楚，大家来抵制毛泽东的话呢，毛泽东干不成这件事情。但整个党呢，在面对毛泽东发动这场荒唐的运动的时候，不但没有抵制他，反而呢是全力配合，所以导致了非常悲惨的后果。当然这后果呢，其实最后是引火烧身，我们慢慢的会谈到这个问题。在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最早呢我们上回提到刘少奇是有点点疑虑的，所以刘少奇曾经很轻微的试图拦了一下，但最后呢也就没有拦了。但是如果说我们往下看的话，中国的几百万干部呢，当时大部分呢是全力配合的。我们现在就举一个蛮有名的例子，这个例子呢当年发生在西南政法学院，故事的主人翁呢叫张子葛。张子葛呢当时是这个政法大学的这个俄文教授。说起这个人呢还是有点来头的，1930年代呢，因为这个人才华出众，所以曾经被老蒋总统罗致呢当过蒋宋美龄女士这个秘书当过一段时间，那么后来呢就离开了。中共建立政权之后呢，他或许是因为有功吧，然后就进入了到这个学界，然后进到了西南政法学院呢当俄文教授。等到反右运动开始的时候呢，西南政法学院当然也要推动了，但推了半天呢，大家都很冷清呢，不太回应，这是非常典型的反应。因为知识分子呢，在中共刚刚建政的时候，从50到52呢，尝尽了这个思想改造的苦头，大家晓得共产党厉害，远远厉害过国民党，所以大家不敢去惹。那现在你说动员了，说要这个大鸣大放了，说要什么帮助党整风了，这些知识分子呢还是会害怕，所以没有人敢讲话。那么这个西南政法学院就急了，这党上头中央布置下来的任务没人反应，那我这边这个交不了差，这还得了呢？所以政法学院的院长胡光跟党委书记呢刘又东呢想来想去，就跑去找张子葛了。他跟张子葛说呢，他说你是一个有影响力的教授，你要请帮我们合作，来帮我们把这民放运动搞起来。张子葛看明白了之后呢，明哲保身，还是不敢讲话。他中间呢还去问过朋友的意见，那朋友跟他讲说呢，这个多说不如少说，少说不如不说，还是明哲保身比较好。所以张子葛呢还是不准备讲话，动员了几次呢他都不讲话，刘又东就真急了。所以党委书记呢又跑来跟他讲说，你这个人实在太不够朋友了，民放会上面你一言不发。张子葛怎么说呢？他说我对你们确实十分满意，没有任何意见，你总不能叫我无病呻吟吧。就刘又东怎么说呢？刘又东就摆出一副痛心疾首样子说，这是什么时候了你说这种话。他毛主席讲过，只有两种人没有缺点，一种呢是没有生的人，一种呢是死人，你说我们是死人啊。他说你要知道，如果民放搞不起来，我这党委呢也干不下去，也就垮了。他哪怕你捏造事实在民放会上把我们痛骂一顿呢，你也是帮了我的大忙，我会非常感谢你。那么张子葛面对这种动员他能说什么呢？所以当天晚上民放会呢他就去了，就讲话了，讲了十几分钟，但是呢他还是歌功颂德，讲了一通。讲完之后呢，最后这个党委呢就把他的发言记录整理了，整理出来一发布呢，张子葛一看呢几乎要爆炸。为什么呢？他把所有的话呢全部黑白颠倒。张子葛说，我认为党群之间没有鸿沟，他把它改成大有鸿沟。他说我认为这个院党委呢办大学很在行，他把改成很不在行。整篇十几分钟的话呢，正面的话呢全部改成反面的话。张子葛气到不行，这个是什么呢？这叫国家犯罪，白纸黑字的犯罪。一个人明明在歌功颂德，哪怕他言不由衷，你也不能去篡改记录，然后硬要把人家白的说成黑的，然后以此来打棒子。所以我们讲说这是国家犯罪。国家犯罪的问题呢，我们后面会再讨论。
那么张子革当然不服气了，他就问刘幼东，刘幼东说还理直气壮说是我让改的，他说你那样讲的话我这个交不了差嘛，他说我动员你来批评我们，我没动员你来歌功颂德啊。那张子革没办法就回去了，这下回去好了，到了六月下旬28号的时候，政法学院贴出了第一张反右大字报，标题赫然是张子革是口蜜腹剑的大右派，然后第二句话是揪出反党反人民反社会主义的右派分子张子革。张子革当然不服气，他就跑去再问党委说你凭什么这样捏造事实把我打成右派。大家知道刘幼东怎么回答吗？他说我有什么办法，谁叫我是党的巡抚工具，党那时候叫我动员民放我就动员大家民放，党要我现在画右派我就画右派，那你不当右派难道我来当右派，他说我跟你交个底吧，我们这边抓右派是有指标的，这就是我们在很早的节目当中我们讲说5%的这个问题呢是非常不恰当的。好，他是有指标的，他说当时在市委开会的时候分配指标呢，大家争得面红耳赤，各校争得面红耳赤，为什么呢？各校党委呢都怕这边任务太重，就把指标下到他那边去，都说我这地方政治条件好抓不到这么多右派。最后呢市委书记生气了，市委书记说我们把指标放下来，先反掉你们脑袋的右倾思想再说，党叫干什么就干什么，没这么多好争辩了，大家都能分下去。所以刘幼东说在那会上呢，我要不接下来我差点就回不来。他说最后结论是总而言之你这个右派是当定了，除非你是毛主席朋友，毛主席保你，那否则呢你是必当右派。也就是说呢，你讲话也好你不讲话也好，你批评也好你称赞我们也好，你这右派我们圈定了，那你就是右派。但是我们为了做出点证据来呢，还非得让你说话不可，也就是你没有选择余地，当我选择你是敌人的时候你就是敌人。张子革能有什么选择呢？所以后面还有些发展，我们先休息一会儿，回来之后呢我们再接着看看。